其实，老实说，都还是一些尝试而已，它都不是那种真的可以进入主流市场的东西。以现在这个阶段的话，越多人能够接受水泥可以用来做产品，对我们来说绝对是一个好事，还没有到竞争的地步啊。我觉得那都是让大家能够降低进入门槛的一个阶段。我是尤生尧啊，我是一个设计师，经营一个品牌。我们品牌主要的业务就是用水泥去制作随身精品，然后包含戒指、笔跟手表。学业成绩好，有点爱线，喜欢小配件，这些都是对尤生尧最贴切的形容词。大学的时候，因为爱上改装机车，选择了工业设计系。却在这里找到人生的新兴趣，就是水泥。对水泥这个材质有兴趣，主要是从建筑领域来的设计系嘛，所以老师当然会介绍一些设计的一些历史啊，然后他还有老师自己的一些见闻，然后其中有个老师他就有在讲到说，哦，他刚刚去日本做了一趟那种安藤忠雄建筑之旅，然后他就跟我们描述了那种情景，然后有些时候我觉得用文字去描述没有图片的情况下，反而更让人家有那种想象力。就觉得说，哦，他安藤忠雄借由这个空间的安排啊，动线的安排，可以让人，在欣赏一个建筑作品的时候，他是可以有一个是像是一个体验的，对，所以那个老师在介绍安藤忠雄作品的时候，就是让我们觉得心神向往，所以我就开始对这种建筑对空间有兴趣。尤生尧当兵退伍后，想要买一个自己佩戴的戒指，却遍寻不着。后来，他决定自己用水泥材质来做，这在当时是一个很新的尝试，但也遇到了很多的困难。我记得我的第一个水泥知识的贵人是那个五金行的老板，因为他跟我说，我们家的水泥会比别人还要再坚固，原因是因为他的水泥很新鲜，哦，就是刚拆封的。然后这个其实那时候对我来说是一个重大的资讯，因为我不知道，我没有想到，其实空气中充满了水分，所以那个水泥粉它如果放在空气中的话，它那个水分一直进去的话，它就化学反应就完毕了，所以它的强度，你在灌你自己要的东西的时候，强度会变成弱。制作水泥的原理其实不会太难，先制作细胶的模具，再倒入水泥，接着等大约2小时就可以脱模，再放置2个礼拜后，就可以继续做接下来的处理了。以设计这件事情来说的话，我们应该说我们的核心蛮明确，就是水泥是我们的一个特殊的材质嘛。但水泥要成立的话，它一定要跟建筑跟都市生活能够要绑在一起。所以基本上我们在设计所有产品的时候，我们心里面想的就是说，它怎么样能够去呼应到漂亮厉害的当代建筑，再来就是它怎么样能够融入都会生活，我们就是想这两个东西。我们希望线条是简单的，就尽量是用很几何的方式，很简单的元素去把它的，要传达的那个概念传达出去。对，所以你看我们东西的话，其实基本上它都是，要么就是它会有很明显的立体的构造，比如说楼梯的感觉啊，或者是一层一层堆叠的，像等高线地形图一样的感觉。不只是立体的构造。尤生尧甚至把最初的戒指创作晋升为第二代不锈钢金属圈的水泥戒指，但他发现了3个大问题，像是产品本身的舒适度，以及水泥在市场的接受度不高。然后第三个问题是我发现定价有问题，原因是因为有店家想要跟我们合作卖这个东西，然后他帮我精算之后。就发现说，哦，我的定价是低于我的成本的。虽然二代戒指的推行过程不是那么顺利，但也好险他选择的是戒指，只要重新包装及调整方向，就能改变价值。在水泥的创作中，尤生尧并不会去掩盖水泥本身的特质，而是将它用更美丽的方式呈现。像是一般大众会介意的水泥中的气泡，但它保留了下来，控制它的大小，
让水泥的样貌更能忠实呈现。撞到墙壁或者是你睡到地上，它都会崩毁嘛。那我们的水泥强度已经非常强了，但是它还是会叫做缺角，所以这个缺角就是它的一个材料特性。所以呢，我们要去强调这个材料特性的话呢，我们的做法呢就是做了很多角给它缺，因为你在使用中不小心去撞到，它就会慢慢开始呈现出一个圆润的样子。然后我们觉得这个这样子的过程是能够把水泥的个性有意识的把它呈现出来。应该说用水泥做这种精致小物，在全世界来说我们都算是很独特的存在。其实到现在我们都还在一直在找如何让水泥结构更强，让它颜色更漂亮，让它更稳定，让它制程可以更快速等等，就是我们到今天为止十几年之后还是一直不断的在做这个材料研发。这个工匠的精神是我们觉得其实用水泥做产品的核心精神，就是我们希望能够一次把事情做好，然后一气呵成的把那个最诚实最完美的样子能够呈现出来。